OK，Anyway，呃，OK，Tiffany、Cindy，我有问题。OK，来，我来给你们开一个问题一下。Tiffany，来，你开麦一下，Tiffany。Hello，诶，来，Tiffany，来。哎，不好意思，你好啊，我就是其实是我的朋友的先生，我本身是介绍他用，但是间接的她老公看到 Eon 可以NT 就是可以 distress 因为工作对上压力很大，所以就这样。其实他们买了一阵子，但是也是9月15号才开始用，，OK，我刚好就因为他也没有告诉我要不要每天提醒然后我知道我这个朋友不能有压力的人，所以我就没有天天的去询问。我刚就碰巧16号问她，她说她老公刚刚开始用，然后对我就说 OK，我就问了几天，她说有用，然后我就停，Hello，OK，了，我就告诉她，你听到吗？听到听到。OK，然后我就每个星期就是问一下进度如何，但是就是没有什么回复的啦。对然后我刚刚想起我说 OK，我每周一日的我就在发问，他就跟我说他其实用了3天，第一天他用了之后，他就马上觉得他的睡眠很好，真的对能有帮助他然后对我就说好，再接再厉，继续啦，每天对然后就 OK。就是到了刚才他告诉我说，用了3天后他开始生病，所以就停对了。，I 那我就问他什 see，么病，他就说咳啊，嗽，我就对说应该是可能可能对有 hidden condition，要不然就对是啊可能有病菌之类的啦。所以对对我不知道她的情况如何，因为她老公也没告诉她怎样，所以对我就提议，我说不如你就直接介绍她的先生给我啦，然后我就对可以直接问他，我就把对你那个 organs 的 functioning healing timing 给他对对我问他几个问题，就是第一点，他的咳嗽是什么情况？是一对点一点咳，还是不同时间，对或者怎样？然后有没有什么时间对特别会咳的厉害，对不对？对对通常我们是这样问啦。然对后还有没有其他不舒服？睡眠如何？饮食怎样？他就说他没有办法回答我，所以我就提对议他，不如你就直接让我知道你老公的联络方式，我直接跟他沟通会比较好啦。对我有叫他，我跟他说，你把那个时间表给他看，就是对关于那个器官。然后呢，呃，暂时一定要喝很多水，要听对话，不要吃油炸的，尽对量保持他的睡眠。我说继对续用医药，因为他必须要有很好的睡眠，才可以快康复。对然后他说 OK，我帮你转交讯息。所以我对就在想，OK，因为我不知道他会不会要直接认识我啦。然后我对又在想，假设他不要，那我就要一直通过他的太太，我觉得对会有点麻烦，对不对？对然后我就在想，OK，接下来的一步就是，这样的话，我可能就得观察，每天就厚着脸皮啦，就每天发问吧，对呀对呀，这个是唯一对吗？方法，不然就是让他的太太，刚才讲，你太太用了多久？就2个星期啦，2个星期的话，这样还很他才早。用3天。哦，3天，这样对，他就还很早。三天了，对，太早了，3天，然后要咳嗽，他又没告诉我。我过嗯后一个星期后我问他，他没有回复我，我知道他有时候忙啦，然后我嗯，又不想给我的朋友压力，因为我的朋友是不能接受压力的啦，我也不想OK，因为他也还有2个孩子，蛮小，也是忙 I 啊 see I see I see I see 然 I 后 see。我就有点随缘，但是我还是一个星期发问一次然 OK，后就是讲我就这样你有，知道，就是讲你的朋友有给你这个老婆的号码了啦。没有他的先生没有，他还没给我。我哦，OK OK 啊OK，好，这样子的话不用紧，等他的你至少先拿到他的老婆的号码了。如果拿不到她老公的号码的话，然后我就在想，假设啦，对好的一方面，假设他先生愿意提供多点讯息或者对联络我的话，对我是在想，要不如就告诉他，医用本身可以解压，就是 anti-inflammation 嘛，抗炎对嘛对然后我就告诉他，我不懂，我这样子
对不对啦？来你讲，我就告诉他，这个就好像消防员这样，然后 expert 对 deny 的话，就可以帮他修复，可能里对面有 hidden 的那些病菌，我们不知道的嘛，或者对对很不幸的我们感染到病菌，就对同一个时候发出来，就很容易，当然一定会很容易怀疑会不会是这个 patches live with 的 对 patches 对导对致吗？对对对，我是这样，对对，我只是想到这些而已啦，好，我来我记帮你加一点很重要的。说他带了啊，贴片过后，他觉得人比较好，所以然后隔天开始咳嗽，你可以跟他这样子讲。如果嗯你一带了乙胺，你会睡到很好嗯的话，就代表每一次到了晚上，你的脑还是很忙，也没有静下心来。所以这个贴片它帮你放松，包括你的肌肉，所嗯以你会睡得比较好，代表你这个高压的生活应该很久了的。当你的身体有压力的时候，很多毒素是排不出去的。我们肺部的毒素是通过咳嗽，所以你一戴了贴片啊过后啊，你开始会咳嗽啊，甚至有一些人会发烧、会感冒哈、都是正常的，因为你的身体现在放松了，它终于可以有时间去做它要做的东西了。啊，所以你先从这两个，就从他的症状先去解释，然后你跟他讲，这个可能还只是开始罢了。说可是不用去担心，因为很多人就是这样子，把很多的病留在自己的身体，不要跟他排出来，睡觉也不要睡得好，就是给他一直睡得不深，这样子10多年、嗯20年过后，很多人都因为这样中风的。Hello，呀就呀，就是这样，有就是这样。，OK，好，OK 可以，啊，谢谢，好啊，谢谢你啊谢，Tiffany，谢谢。谢你，你懂那个时候，我的老婆最近有一个 doctor，他是一个新的会员呐、是他以前做教瑜伽的一个学生，说他们两公婆是医生来的哦，所以这两公婆用了贴片也是1、2个星期过后就没有用，然后痛了，然后就来问，哎呀，为什么会痛啊？我带了贴片呢、你带了多久？我带了啊，我2、3个月前都买了啊，2、3个月前买，你那个时候是买 core package 还是2个人在买哦？所以原来还是有痛了就带咯，他觉得有痛了就带，带着那个痛就会没有掉了嘛。我们一直跟他讲，你要一直去带的，他就是觉得他是医生就不要去理咯。So 每次我的老婆要跟他聊天的时候啊，他都觉得他们是医生嘛，结果他给我看那个照片，2个手啊肿到像猪手这样的，医生啊不敢去见人啊，医生嘛2个手是猪手这样，然后老公也是医生，也是全身痛，他讲哎呦，我老婆讲哎呦很难呢、这种医生啊，所以我就讲了这一句话啊，医生就是一群被证书耽误的人。我突然讲出这句话，医生就是一群被证书耽误的人。为什么这样子讲呢？因为我不是医生，所以我不会根据人家跟我讲的东西去讲说，哦，这个好像这个小孩子做不起来，一定是血管那边的问题。因为我没有那个背景，所以我一看不可能的，这个小孩子还可以喝奶，还是会吐，就代表他的健康是在那边的，肯定是气不够、气不通，导致你看起来在那个 scanning 的里面看起来比较弱一点罢了，他一定会好起来的。OK，所以这些医生就是被证书耽误的人哦，因为他以为他们读了很多，读了5年的书，读了10年的书，变成 specialist，他们觉得读得多就是懂得多，他们没有怀疑过自己读的东西可能都是人家随便写给他们看的不。哎，你们认同这句话吗？医生都是一群被证书耽误的人。如果他不是医生，他反而更健康，就是因为他是医生，他耽误到自己。你们觉得有没有这样的可能呢、有的话写个888一下，有的话写个888一下。然后我就跟我的老婆讲，呃，我讲说，我老婆讲这很难的医生，我讲我要想个办法嘞，因为我们要帮也是帮全天下的人嘛，哪怕他是医生不是医生，我就讲说，这样我有个责任了，哎，什么责任？这样我一定要做亿万富翁，我要做在我们的行业里面的，在直销界里面的第一个亿万富翁，就 billionaire 啊。现在我赚1000万了嘛，赚多个9000万不是问题了。我们还有随机，还有谁的就还没有来嘞。我觉得应该是多3、4年这样，应该可以变亿万富翁了。so, 到那个时候，我就要让那些医生知道。打个比方，如果有一天我真的变成亿万富翁，变成 billionaire，在直销赚到亿万呢、呃，
然后我每天很乖的去带啊，OK，我想要跟人家讲的就是，诶，这个人赚到一了的嘞，赚到一了的嘞，他还每天这么的虔诚的去把这个贴片贴在颈项后面，还每天去带，有这个 discipline 去珍惜这个贴片。你是谁哦？你的身体又差，赚的钱又没有他的多，只是有几本读了几年的医学书罢了吗？你就把这个贴片好像当成废纸这样子，人家亿万富翁把这个贴片当成是神圣的东西。你觉得他们会不会更用心的去贴啊？会不会啊？你们觉得会的话，写个888一下。你觉得如果哪一天我真的变成亿万富翁的话，哈，你们用这个样的话术，他们会不会觉得卖这个贴片卖到1万啊？还不是医生啊？哇，连这个亿万富翁都这么的努力去贴啊，去喝水啦，喝 c e l e r g i z e 啦，然后每天乖乖的去贴啊，他把这个贴片当成这么神圣的东西了。我们这种连100万都没有的，这样我们应该更乖去贴。好。跟你讲，出师有名啊！现在有这个，我觉得这个有这个重要性了，它一定会发生的哈。我们看呢、嘿嘿嘿。